因为他不会游泳。如果你换男主角，除了李易峰，你会选择谁？不换，他是我唯一的男主角。今年最想去旅行的地方是哪里？为什么？泰国，因为在那儿拍的《栀子花开》，我还想回去。哦，有感情。嗯。最喜欢吃的菜是哪里的？湖南菜。家乡的菜。你会给朋友圈分群吗？我不会。朋友里面你最欣赏谁？黄磊。如果要借钱，你会先找谁借？我尽量不借钱吧，我觉得我不跟别人借钱。如果你要借，你第一个会想到是谁？还是黄磊吧。嗯。如果你给自己打分，作为一个导演，你打多少分？100分。哇！如果你给自己打分，作为一个主持人，你给自己打多少分？70分。为什么？因为